去看哈，我们这次的那个最后的一个定点，好，就是我们大家还记得那个，大家还记得那个柱洞有没有？嗯，好，对，就是民国民国七十八年，1989年的时候，好，就是这一个地方，嗯，这一个柱洞，哦，贝总边缘的这一个柱洞，好，我带大家去看一下，对，在这附近，来，我接下来就要大家去看一下，哦，它现在变成了什么样？嗯，有没有比较老？肯定，肯定比较老。不好是比较老。